这场经济大衰退，美国虽然宣告它已经逐渐的结束，美国正走向了复苏，但是对全世界来讲，基本上这是一个没有感觉的复苏，因为仍然有相当多的人处于失业的状态。虽然没有2008年、2009年时候来的那么痛苦，但是还有相当多的人是一个失业的、看不到未来的一个处境。一位经济学家曾经说过著名的话：失业本身就是犯罪。不止我们刚刚看到，在这一次2009年中国大陆的为了加强就业，那么当时呢引发的七五事件，我们看到了日本一位失业青年，他对社会的不满变成一个杀人犯，而且自鸣得意。在欧洲也有相同的困境，欧债危机呢现在已经告了一个段落，但是欧洲的移民困境、欧洲对于种族的歧视，也随着欧洲的衰退、欧洲的失业率增高，而导致了在当地非常可怕的一个情况。那么这个情况最严重的是当地的吉普赛人。IMF 上调了欧元区2014年经济预测 ，GDP 从0.9%上调到1%，但是仇恨还在。中欧的斯洛伐克，高傲的欧洲人说，只要看见往垃圾桶找食物的，或是没有穿衣服的小孩，就是吉普赛人。All of them are thieves, and I don't know, they are not working.仿佛像是刺青一样，吉普赛人是欧洲贫穷和动乱的刺青。吉普赛人 Gypsy， 他们在14世纪从印度迁徙到欧洲的罗姆，欧洲人以为他们来自埃及，于是以 Gypsy 来称呼，那是千年流离的血泪。15世纪，德国人认为行巫术的吉普赛人是疾病的来源。1939年，纳粹把吉普赛人列入种族清洗的对象，将他们送入集中营，50万吉普赛人遭捕杀。2010年7月发生吉普赛人攻击警察事件后，前法国总统沙科吉准备大规模驱逐，要将吉普赛人赶回罗马尼亚和保加利亚，结果引发激烈冲突。2013年，斯洛伐克大批居民要求吉普赛人滚开，因为土地是他们的。We're okay, said this old man, until the whites get drunk and come here. On every level, these people are under attack. 吉普赛人被认为是人口走私、卖淫、犯罪的来源。最新数据，欧洲的吉普赛人达1200万，90%的吉普赛人生活在贫穷线下。吉普赛人对来访的半岛电视台记者说，他们的贫穷来自于歧视下没有工作。At the beginning, they say there's work, but when they realize that the applicants are Roma, then they say call back later, or they say we don't want Roma workers. 欧洲人说，吉普赛人很懒惰，他们不工作，但却忘记了苏联体制下，吉普赛人担当了重工业生产的重责。当时，每位吉普赛人都有工作。Elmer 老先生就说自己为钢铁公司工作了一辈子，直到柏林围墙倒下那年。We had a beautiful life. In the socialist days, everyone had work. There were tens of thousands of Roma in the steelworks. I worked there for 42 years. 但共产解体，工厂废弃，工作也没了。而现在呢？即使这所职业学校也招收吉普赛人，但吉普赛人还是没机会。At the start, we had mostly white students, and it was easy to find them a placement. We just called restaurants or hotels, and they took two or three. But as soon as we started training Roma children, the places dried up.在哪里？从没见过书本和铅笔的吉普赛孩子太多了。Had occurred in Kabigan. Increasingly, only Roma children are coming to this school. Other parents wanted their children to be separated from the Roma children. They take them somewhere else. 不过，匈牙利从2013年起开始一个新实验。这所学校让吉普赛孩子和欧洲孩子一起上二次世界大战的历史课。吉普赛的悲惨经历正好能让其他孩子真实地感受战争的残忍。
校方也知道吉普赛孩子特别聪明，所以社团活动特别让欧洲孩子来挑战吉普赛孩子。结果大家都以征服这位拿下全国奇艺冠军的吉普赛女孩为荣。They are very good at math, especially math and logical thinking. They don't have any problem in this way. 吉普赛人很想证明自己不是欧洲的羞耻。匈牙利的 Sirti 小村庄，当时希特勒从这儿抓了50位吉普赛人送进集中营，伤痛还在，但吉普赛人说他们愿意放下，把收成丰富的大批农产品运到布达佩斯，免费送给许多失业的欧洲人。Our philosophy is that hunger is not black or white. Hunger is beautiful because it is colorful. The most important thing in the life of the village is that everybody wants to be a human. 直到今天，吉普赛人说希望大家叫他们罗姆人，用新名字期待新乐章。但制作专题的半岛电视台记者最后仍忍不住说，欧洲政府至今仍以消极态度面对罗姆人的困境和问题，那才是文明社会的伪善和悲歌。文明社会的伪善和悲歌在每一个社会都存在，只有透过知识分子不断的反省，不要笑看哪一个国家的恐怖攻击事件，它弥漫在世界上几乎每一个角落。非常谢谢你收看今天的文前世界周报，明天见，拜拜。